旅客进站前一定要先通过体温测量仪，确认未发烧才能搭车。但从11月7号起，移除强制量体温规定，指挥中心发言人庄仁祥表示，若公共场所民众体温偏高，需自行判断。不过有客运业者强调，体温测量仪不会立即退场，但政府没有强制业者就不能强制业无法拒绝乘客搭乘。应该要留着，如果有什么发烧啊什么，至少他还可以量得到。 对此，台铁表示，等待交通部指示办理，高铁则回应将依据政府指引，严以后续措施。今天早上9点有一个会议，他们会有一个初步的一个报告。那我在对外来说明。不过，未来防疫松绑，医院常照机构也改为经营量体温，但体温超过37.5度，是否可入院？探视陪病。医院跟长照大概不会讲话，而且我也认为他们会继续采取高标准。这些比较脆弱的族群，如果能够一样量体温、戴口罩、勤洗手的话，对他们来讲都是另外一层的保护。今天将防消防疫的第三季苗证明。另外，新竹还有11月7号起去健身房八大场所参加宗教活动、团体旅游、三禁令，通通取消。专家认为，虽然新冠疫情趋缓，但秋冬流感才刚刚开始，民众还是要小心防疫。记者林真坚、陈嘉伦台北采访报道。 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，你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现在下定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 77，若愚帮你来打折。